然居住其实是一个上帝所量给我们的一个福气，特别它是一种身心灵在一个平衡以及平静安稳的状态里面的一个莫大的恩典，其实跟我们的工作观也是息息相关的。一个人能够灵里能够平静安稳，是因为他有一个专注的对象，就是永生的上帝。在这个专注的工作中间，我们清楚不清楚我们是在做合神心意的工作。第二个方面是心中的倚靠，我们越在逆境中间，我们越需要全心的对准我们的主。最后他就讲到身体的安歇跟神有一个非常完美的连结的关系，以至于在劳碌之后他可以安然睡觉，